香港的四大天王之风吹到台湾，业界顺势选出了台湾的四大天王：王杰、齐秦、周华健、童安格。虽然是民间封号，但也受到大众的认可。这里是熊猫电台，本期我们一起重温台湾四大天王的经典歌曲。李宗盛点石成金的歌手几乎占据了华语乐坛的半壁江山，但唯一一次看走眼的就是王杰。1987年，被李宗盛一口咬定不会火的王杰得到李寿全的赏识，推出第一张个人专辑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，惊艳了整个华语乐坛。齐秦，孤傲冷酷的狼，长发、皮衣、墨镜是他的标志。继邓丽君、罗大佑之后，刮起音乐美学新风气。从北方的狼到大约在冬季，从夜夜夜夜到往事随风，他的歌声里既有对浪漫爱情的诉说，也有对人生现实的考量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保重你自己。你问我何时归故里，我也轻声地问自己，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。周华健出生于香港，成名在台湾，因李宗盛的赏识而进入滚石，并凭借《让我欢喜让我忧》一炮而红。之后经过李宗盛的点拨，能作曲会填词，还收获个天王杀手的称号。有媒体指出，他发唱片时，香港四大天王也要退避三舍，避免与他短兵相接。我醉一遍梦，任何个时段时空，我心也藏春风，生与死一切成空。童安格又称贵族王子，其外形和歌曲风格透露着一股书卷气息。从校园歌手到真正步入歌坛，童安格一直在自我沉淀，等待着爆发的那一刻。1989年，凭借《其实你不懂我的心》和《明天你是否依然爱我》一鸣惊人，红透半边天。既然曾经爱过，又何必真正拥有你？也不会有太多难过，午夜里的旋律一直重复着那首歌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我的主页有更多好歌推荐，别忘了去看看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